小鸟中包现在算是废了呀，兄弟们！自从小鸟站起来以后啊，这几天我也是头一回刷大厅啊，看小鸟的单子比其余2家外卖平台还要少。现实中呢，我身边也有跑小鸟的兄弟啊，基本都在吐槽啊，现在单子变少，活动变得难跑了。原因呢，除了补贴力度啊，还可能跟新模式优送的推出有一定的关系啊。反倒是现在其他2家外卖平台啊，我感觉还稍微好跑一些。尤其是小美，最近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改变啊，就是拒单呢，系统也会给你派了。不知道是我个人账号的原因啊，还是说大家都是这样。反正呢，最近小鸟中包啊是真心不推荐了，要么你放弃中包啊，加入团队或许会好跑一些。如果你坚持跑小鸟中包啊，拿不到它的活动收入，就光凭单价，可能还不如其他2家外卖平台的单价高。我也是真没想到啊，就连小鸟现在也开始轻视中包，着重往团队上发展了。